我们来看这个倍角公式，这个倍角公式也很重要，要把它记起来。好，我们看看呢，第一个二倍角公式 ，sin 哈二西塔，这个会等于两倍的 sin 西塔 cos 西塔，那这个很常用。那怎么来的哈？我们用负角公式把它展开了，西塔加西塔，就 sin 阿尔法 cos 呢贝塔。加 cos 阿尔法 ，sin 贝塔，哦，阿尔法跟贝塔都是西塔，所以是等于两倍的 sin 西塔 ，cos 西塔。好，再我们看呢 ，cos 的两倍角公式 ，cos 二西塔哈等于多少呢？等于 cos 西塔加西塔，再用负角公式展开，就 cos 阿尔法。cos 贝塔减掉 sin 阿尔法 ，sin 贝塔，哦，阿尔法等于贝塔等于西塔，那这个等于多少？这个就等于那个，等于哈 cos 西塔平方减掉 sin 西塔平方了。好，那我现在哈，这个哈，我给它什么呢？给它加个 sin 西塔，先看这个，加个 cos 西塔，这里加个 cos 平方，减掉 cos 平方，就变成两倍的 cos 平方，减掉多少呢 ？sin 平方加 cos 平方啊，但是 sin 平方加 cos 平方等于一嘛，所以这个等于多少？等于两倍的 cos 的平方。减掉的一啊，啊或者什么哈，或者的话哈，我这里呢加一个 sin， 啊这里再加一个 sin 平方了，再减一个 sin 平方，哦啊 cos 平方加 sin 平方是一嘛，所以是一减掉呢，这里减再减一个 sin 平方就两倍的 sin 呢平方，哦平方西塔，哦啊这个公式都很重要。这个等于哈，这个等于这个等于这个，总共三个公式，这个都要把它记起来。好，再我们看 tangent 的哈，二西塔哈是等于多少呢？等于 tangent 西塔加西塔，用负角公式展开，就一减 tangent 二 tangent 贝塔就是 tangent 西塔 ，tangent 平方西塔。它是 tangent 阿尔法加 tangent 贝塔 ，tangent 阿尔法跟 tangent 贝塔一样，都是 tangent 西塔，所以是两倍的 tangent 西塔，大家都得证了。好，再我们看这个三倍角。好，那三倍角的话呢，怎么来的？我们看这个三倍角 ，sin 啊，三西塔。所以我把它拆成多少呢？西塔，西塔加二西塔，然后用那个负角公式展开 ，sin 阿尔法 ，cos 贝塔，加 cos 阿尔法 ，sin 贝塔，然后呢，再把 cos 西塔展开，那我要往什么呢？往 sin 那边画。所有 cos 的部分都把它化成 sin，cos 的二西塔是等于一减两倍的 sin 平方西塔，加多少呢 ？cos 西塔，啊乘以多少 ？sin 二西塔是两倍的 sin 西塔 ，cos 西塔。好，那这里要等于多少 ？cos 平方等于多少呢？等于是一减掉。sin 平方嘛，好，那这样把它展开，就 sin 西塔减两倍的 sin 呢，三次方西塔，啊，然后好，两倍的 sin 西塔再乘以呢 sin cos 平方就这个，啊，加上两倍的 sin 西塔，减掉两倍的 sin 西塔乘以 sin 平方，就两倍的 sin 三次方。哦，
那这样的话，这里有三个 sin， 三个 sin 西塔，减掉多少？四个那个 sin 的三次方，四 sin 三次方西塔。哦，这样就得正了。好，再我们看 cos 的 ，cos 哦，三西塔拆成 cos 西塔加二西塔，用复角公式展开 ，cos 西塔 ，cos 的二西塔，减掉 sin 西塔 ，sin 二西塔。然后这个等于多少？这个的话也把它展开，不过我要往什么呢 ？cos 画，所以 cos 二西塔的话画成两倍的 cos 西塔平方减一，它减到多少？这拆开的话，这 sin 西塔，然后这两倍的 sin 西塔 ，cos 西塔。好，然后的话哈，这个 sin 平方可以画成一减 cos， 一减 cos 平方，所以就是这个拆开来是两倍的 cos 三次方西塔减 cos 西塔，啊再减掉两倍多少呢 ？sin 西塔平方的话是一减 cos 西塔平方嘛，啊再乘以 cos 西塔，这样等于多少？三次方的部分了哈。两倍的 cos 三次方，互互得正了。这里也有两倍的 cos 三次方，所以两倍加两倍是四倍 cos 三次方西塔。那一次方的话，这里有一倍嘛，这里有两倍，所以互一减二就互三，互三那个 cos 西塔。哦，有的人的话怎么记这个公式哈？cos 等于四 cos 减三 cos 啦，cos 三西塔 ，cos 四 cos 三西塔，四 cos 减三 cos 三 cos， 这样也是很好记。